那你想找的这个对象的模样呢？这个不需要说了，说多了怕露出马脚啊，看第二段片就知道了。妈啊，能不对，行，来咱啊，来一号大西，在看短片之前我们投票呗，你这泄露了就没啥意思了，投投谁最丑的行不行啊？都不用投了，投那完都没有意义，100%是你，你还非得确定一下子。是啊，我就相信在座的姐妹们眼睛雪亮的，咱投一下子，你输空口无凭，投票。那你咋投啊？你们咋投票啊？这不有咱们红翔总业的苞米吗？这金灿灿的啊，这认为谁丑，把苞米都递到谁跟前儿，行不行？这咱堆成山来。小伙，你觉得这办法科学不？可以，好。可以啊，来走着来啊。开始 啊！来啊！我看有两个苞米垛挺丰收啊！啊！2、4、6、6个半。那个，我自己给他。十五还大圆圆，六个。我先问问大新呐，你张罗的，你张罗完了之后，现在你没想到你自己还得了这么多碎苞米，你说一下获奖感言。我寻思这最丑的评出来，我得有个价值，当代言人啥行不行？就给这个红翔总业拜个言得了，代言人还能火啥的？就是听着啊，红翔总业，一磅产十磅，棒棒粒儿增量。要想产量高，就把红翔捞。啊！这上哪儿整的这个词儿啊？妈，我可真佩服你，太有才了。大家评的是一号和十五号，你觉得他俩咋样？嗯，漂不漂亮？我觉得他俩还不够。啊？还不够？还不够。我谢谢你呀、啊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回去一会儿拿碎苞米走回家种啊，不要钱。我理解小伙喜欢的丑，有一点像我们经常就老话讲，丑妻近地家中宝。嗯，那是必须的。是吗？对。老话这个丑妻其实不是长得磕碜，对，是心里美。对。是吗？对。啊，就是你看，这不就是刚才我说我吗？心里美啊，对不对？找到支撑了、啊、是吧？对，要不然我这怎么凑合上嘛啊？来看第二个短片。这次回来就奔一人来的。这要是成了就不能走了，这还走啥了？小圆圆，我们全都喜欢你。送给今天最丑的，今天内心最美的一个姑娘啊，就我觉得这小伙子心里有啊，就是说不出来呀、啊，就是你们觉得丑，我不一定觉得丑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这个小圆圆在你心里是？她一个女孩子太坚强了，
一个人打两份工，假如说一个男人打两份工都很劳累，但是他一个女孩子打两份工，我这假如说当男人的心里很过意不去，因为我也想早日成个家，所以这奔他来了。哦。